脚受伤是不是？我真的奇怪说，奇怪怎么变得突然那么适合？前洗，要做到很多前洗。那我们再。好，然后现在要跟大家讲说，通常呢你在设计问题的时候，应该说设计做法的时候啊，就是人类就只有3招，就是应该说在资讯界里面通常只有3招。第一个就是好，这个不是你缴交作业那种后面 test， 就是说。就是说，你拿一个想法来，好，然后这个想法好像跟这个东西差一点点，然后你就把这个想法改一改啊，然后就可以解了。这是第一种，通常你会要一个你就是看到题目，你第一种会想到的做法。第二种是，第二种就是说，有一个题目你不会做啊，那怎么办呢？就是你就想办法把这个题目瞧一瞧，改一改啊，然后看有没有办法可以把这个题目弄得好像，有点像是一个我们熟悉的东西，然后把它解决掉。这第一个有点不太一样，第一个就是说你看得出来这是某一个模型的变形，然后你就把它修一修改一改，这是比较简单的。那比较深一点的呢，就是说你就可以把有一个题目它跟另外一个题目完全长得看起来不一样，可是你透过一些设计啊、一些匠心独运啊，把它变得好像跟另外一个问题是一样的。那这样子你就可以用原本你已经会了另外一个问题的解法来解决这个问题。好，那第三个应该说这样要一个数学要分4个啊。第三个就是比较进阶一点的，就是说假设你现在真的这两招没有用了，你不可以用老法子了，那怎么办？那就这是我们昨天讲的分制法嘛。你这个虽然这题你不会，不过没关系，你发现这题如果简单一点的话，你就会做了。那没关系，这问题很难，把它变小一点，我们来做做看，看能不能分制。那最后该怎么办呢？就是天才的工作，就是从来没有人想到为什么可以这样做，总之他做了这样。对，好，所以我们遇到题目就是这大概是这4种阶段啦。对，所以你也可以，通常也是用这样子来分说，到底这题难不难？那这种就是水题呀，这个就是什么变化题呀，然后这就是有想头的题目，超难，大概就是这样，还蛮简单的。对，就是其实人类的评价就这几种，但是也是有些人，比如说你虽然是 genius， 可是有些时候还是要这3个东西集合起来才可以讲出一个做法，而且那做法可能很复杂，太难想到。有些人真的是 genius， 他就会觉得你属于这上面3，他就会跟你说还好，然后你想到就会说超难。对，这种事情都是说不准的，所以以后你去问人家说你觉得这题难不难，或者是想让他说推荐一些好题目来做，你要问对人，你要找一个你看起来跟自己能够沟通的家伙，那不要有时候就问那个看起来就是有些人就是你看远远就看就知道他很强啊，你不要说看到人家很强就去问人家怎么做，就好像我们不是习惯就问什么访问榜首怎么读书，基本上他不是那样读书，他也是考赢你好吗？那纯粹是他比你聪明而已，就想太多了。对吧？你想到什么榜首哪一排铅笔就跑去买，那你屁都没有啊！对，你还不如找一个什么，比如说你班上，然后每次都比你考高10分的，这样就够了。然后说，你都在干些什么啊？是不是你玩游戏跟我玩的不同款啊？我应该跟你玩同一款，也许比较容易的。好，所以我们今天要讲的就是，等一下就会介绍一个问题，然后我们会先试图带大家就是简单的解这个问题。好，刚刚那个问题叫什么？叫 LCS 嘛。然后还有一个非常像的项目叫 LIS。好，可是 LCS 是2个人之间的故事 ，LIS 是1个人之间的故事，所以大概就是
人生胜利组跟乳蛇组之间的不同吧，不知道。然后 LIS 就是说你有一个序列，这序列就不一定要是字串，通常不是字串，因为字串会变成无序。比如说，讲几个关键数字好了。我们这边有什么关键数字？比如说520啊、689啊、643啊、9.2啊，然后什么？我们还有什么88啊？ 1010哦，1010小老鼠，没有小数东西吧？就随便这个好了。1001，对，还有长一点的，长一点，还有几个不同比较不一样的数字的。927知道不知道怎么来的？还有吗？8591好不错。04426。等一下，为什么会有0开头的啦0开头。 5487。你这是426好像蛮合理的，426。好，政治位。好，像这样的序列，好，那也是一样，我们可以有很多个子序列。好，但是我现在要求说这个子序列要有一些性质，所以说它必须要是递增的。好，举例来说，这个9527后面之后就不可以接任何一个数字，因为它实在是太大了。好，可是如果你现在选的426，后面就可以接520，然后633，然后10108，像这样。好，这就是一个长度是1、2、3、4、5的递增的子序列。所以这个 I 其实这些意思都是一样 ，I 是 increasing 的意思。那又分严格递增跟不严格嘛，能不能等号之类的？那这个不是太大的问题，我们不用先不用想这个。好，那给你一个这样的序列，你想要求等它最长递增序列，最长递增子序列，那你可以怎么做呢？有没有什么想法？总该有一些很蠢的方法，人都是要从蠢的方法开始。暴力破解法。怎么破解法？暴力。每个序列都找找看。吗？是说它的像是开个是5维阵列。5维阵列，然后，不对啊，你又不知道它长度是5。没有，不是有5个数吗？没有啊，这怎么只有5个数？等一下再发生什么事？我怎么看到至少有9个数啊？不是画了5个数？对，我说，但是你不知道啊。我是举一个例子，你一开始的时候你都不知道，你就不知道 LIS 多长。你如果知道，你就直接回答就好，你也不用看这些了。先开个变数，然后存入有多少个弯？多少什么？多少个弯？先开个变数，然后存入多少个弯？要找一个子序列，然后它是递增的，就是它数字要越来越大，然后希望它长度尽量长。所以这样你也可以找92、1010、859，这样长度就只有3，就没有比5好的。为什么689没有？啊？689可以有啊，你把6换689，长度也是也可以，随便一组都可以。先看看读入有多少个 Y 啊 ？Y 是什么意思啊？就读入有几个数，1、2、3、4、5，像上面画了5个数，然后就读入。那不会，或者是画是我画的啊？是读入的时候当然只有数字啊。读的时候就只有数字。对啊，然后问你说这个子序列要是递增的，最长可以多长？那就是写一个画友，然后看看他输入了几个数，然后将那个计数再设一个计数嘛，然后他计算说他一共读了几次，然后之后再用那个几次来开一个几维阵列，然后之后再用暴力破解法再把它跑掉。你看阵列要怎么做啊？就算你给你开一个 N 维阵列好了。N 维阵列。对，实在有点困难，阵列要难开。这题应该有，我们现在应该至少可以有一个烂的做法。有，我们可以用刚刚讲的，我刚刚不是介绍了吗？我们有几种方法可以来设计一个做法。怎么都没有人开始使用一下？当然你也可以先 Google 它，然后 copy and paste 的，可是这个应该不是那个意思。先比对这也不能这样比。它其实有很多。可以先观察一些进展，因为你看现在数字有的很大有的很小，你不觉得这很困扰吗？事实上你可以先做一件事，就是两个比较。分段可以干什么？它带来什么好处吗？
说不定有啊，对吧？大台跟小台用数字，然后再变回来。对。好，你刚刚讲的就是我要讲，就是那种叫比较离散哦，就是说，好，你现在这些东西啊，都好像看起来就是想要多大都可以多大嘛，就什么数值都可以，它的小数点也没有说不行嘛，它只有说大小关系而已。那这会让你很难处理，因为这些数值得太大，你可能就不方便做一些事情，也会让你思考变得很麻烦。所以事实上，你会注意到，你只要维持它的大小关系不变，这个序列长什么样子没什么关系。所以你可以先把这些东西抓去排序，所以排完序之后，从小排到大，然后再把它对应到的那个大小值把它弄回来。比如说88最小的，它就排对，比如说92第二小2，然后3、4、6、7、8，好，那我们就可以把上面这个擦掉了。事实上，上面那个东西的解答跟这个东西的解答会是一样的，这非常重要。就是这样你就可以确保说你的数字范围都在 N 里面。好，那这个技巧叫做离散化。其实这也是中国当初翻译的东西，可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们就是很高兴的就拿来用了，然后我也不知道它用到底是什么，因为离散化实在很难发生影响。好，当然刚刚那个步骤其实也需要一点程式设计的能力啦。就刚刚那个步骤其实也没有讲那么顺利，你可能得要，例如说排序的时候要多做一些事情，然后才有办法把刚刚东西还原成这样。因为你要注意到可能会有重复的数字，如果是允许它重复的版本，对，那这样刚排序就会需要一点技巧，所以那不是今天要讲的重点，我就不讲。但是大家回去要好好想，这实做的时候没有那么简单。但是总而言之，你可以先做成这样。好像有什么东西。做成这样之后，好，我先假设啦，先假设说不会有，先假设说我现在要严格递增 LIS 好了。如果今天要严格递增 LIS， 那事实上我可以，我就马上就有一个算法可以做了。是什么算法呢？刚刚我们提过LCS，事实上你可以用 LCS 来解这个问题。好，你可以想象的是，既然它要严格递增，那你这样子最后拿出来的序列一定是一个，就是从小排到大好好的那个序列嘛。所以你可以创造另外一个序列，就叫1、2、3、4、5、6、7、8、9。那所有从小排到大的序列都会是它的子序列。所以你可以先把它离散化之后，把它跟1、2、3、4、5、6、7、8、9，然后抓去做 LCS， 这样就是这题的做法了。可是这样的做法，你前面要先做离散化那个步骤嘛，离散化那边是用排序，然后排序你可以在 N O 本身做完，最后我讲你自己写一个 merge sort， 或者是用 STL 里面括号的 STD sort 都可以做到这样子，然后有一些是 N 平方，所以要 N M 吧。那刚好这边的 M 会跟它一样长嘛，因为这个字算是你刻意构造的 ，M 就是 N， 所以这符号是 O N 平方，你就有第一个做法。好，当然这个做法很简单，就坏处就是什么？就是你受限于 LCS 的复杂度，因为你要用到 LCS 去解它，所以你用了中空，那你的复杂度就是停在 N 平方，不可能往下降。所以如果我们想要低于 N 平方，我们需要第二个做法。好，不过先不提这个，我们可以先来想想，那如果你今天用的是 LIS， 它允许它是非严格递增呢，那怎么办？例如说它可能里面有两个数值是一样的啊，44，好，然后要补什么？然后差什么6吧，就说这样好了。如果是这样呢，如果它允许它两个数字重复的话，那你下面塞这个，说不定人家到时候用到44，那就不对了嘛。那如果是这样，你该如何是好呢？你注意到这边数值会少1个哦，不应该有9，应该是变8。你就会发现这一串它也没有必要那么，它还是要那么长，可是就变成是你看一下这个出现的9，
上面根本就不会出现，因为它有重复的数值，所以怎么办？不是对它排序，那应该不是一道数。对，所以就是下面筛就是要跟上面的元素组成是一样的东西，就是你下面就要是上面那串排序好的结果。所以如果说你要允许费因格递增的话，那你下面就必须要要跟上面一样，才可以允许所有可能的结果。所以说上面排序完之后，再用上面跟下面做两次对子。对，就是如果它允许费因格递增，那如果它要严格递增的话，你下面就要老老实实用1、3、4、5、6、7、8、9，刚好就可以限制它，绝对不会有就是费因格递增的情况。这是一些小技巧，这就是像刚刚讲的嘛，那个把原本已经有的东西拿来改一改，这是第一步。所以后来这个改比较简单，然后一开始转化那个更难，所以这是2级难度，然后 IS 就是费因格跟严格之间是1级的难度，这样你可以这样想。好，所以我们从有些下手就走到这里，这就是依赖别人的后果，你依赖了CS，那你不可能可以做比CS更好。所以有些事情要自己做才行，不要老是依赖别人，因为你有可能做比他更好，也有可能你觉得就是没机会了，对吧？好，所以你看学演算法会有人生中的小启示。好，那我们现在先不管这个问题，我们现在就要重新来想，那 LS 能不能做得更好呢？我们现在就可以考虑一下，我们可以来 DP 啊，对不对？比如说，我说 DPI 代表什么呢？假设这序列它是 array 0到 n 减1，那我们 DPI 就可以定义成画这个把大家看得懂吗？就是绝对值，就是长度的意思。如果用在字传上就是长度的意思，用在什么向量上就是也是向量长度的意思。好，我就定义成DPI 就是说 array 0到 i li。那我接下来要怎么转移呢？你就比如说3、4、1、6、8、7、5、2。你就想啊，假设第一个字它的 LS 毫无反应嘛，就是1嘛，就是它自己形成的啊。那第二个呢？它可以有哪些选择？它前面的元素一定要是在它左边的，而且数字要比它小的嘛。所以比如说它现在在找，比如说3可以接过来，就在这边2。那1的话呢？1的话左边没有任何一个值可以接过来，所以想象成这边有一个东西叫做0之类的，然后有来硬是定义成0，就是说什么东西都没有，什么东西都没有的话，那谁都可以接，但是谁的接的都常都是1。那6呢？它左边的人都比它小啊，那每个人接过来之后，都会变成一个 LS 是它这个值加上1的长度了，对吧？的 IS 嘛。好，可是现在你就想哦，事实上 LS 问它有个特性你刚好就有一个，那说这么多个我要选哪一个呢？事实上我们可以很大胆的选其中最大的一个，因为对于一个 IS 来讲，假设我现在已经知道有一个有一串序列是最后结尾在6了，好，那后面当然还有一个数字可以加在6后面，它前面是什么东西到底重不重要啊？是一点都不重要。反正我到最后限制我是6啊，我要比6大。前面是什么？管它是123还是234还是135，这不重要啊。反正总而言之，我就是被6限制住。它前面越长越好，我才不管它是什么的。所以你就发现，你看这边就有 DP 的特性，就是它可以让你 DP，它没有后效性。前面它怎么走到这个状态是无关紧要的，它是怎么凑到这个 LS 那是无关紧要的。它长度是这样，那就是这样。反正限制就是它当前如果结尾在 i， 而且这边少写一个，结尾在 i。好，这非常重要。
那串的 ls 的结尾必须是最后那个元素。好，那这样子你就发现，我只要看最后一个元素是谁，我就可以决定我能不能从那边转移过来了。所以像6的话，它也可以接在3后面，也可以接在4后面，也可以接在1后面。可是怎么接之后，后面的人都总而言之都是接在6后面嘛。那你这时候选4一定是最好的啊，因为假设说你有一个方案是3、4、6，然后一大串，然后跟一个是1、6，然后一大串，那1、6肯定不会比较好啊，因为你这一大串可以接在这里，这一大串也可以接在这里。那你为什么一样是这一大串，你为什么不干脆接在3、4、6后面就好了呢？这一定是可行，好不好？所以我们就可以这样继续一路做下去，就是说，好6的话呢，我们就找这个是这个结果是最好的，把它加1。8的话看哪些值比它小，都比它小，那我就挑一个最大，然后加1。7的话呢，它就不能从8走过来，但是这4个都可以，那就挑最大的，然后加1。5的话就只有1、3、4可以，那就挑最大，然后加1。2的话就只有0跟1可以嘛，那挑最大的，加1。好，这样以某一个东西为结尾的 ls 就做完，所以我们就知道，最后它结果不会刚好在 DP， 不一定会刚好在 DP N.1哦。你要看这边最大的什么，它可能是在7或者8，那就没关系。然后你也可以透过看前面的值是什么，来知道说这个 ls 是怎么凑出来的。比如说前面应该是4对来的嘛，那在前面里面最大的是4嘛，然后前面是3，然后3从0来，所以最后的结果就是3、4、6、7。当然3、4、6、8也可以。好，所以我们可以把这个转移式写出来啦。dp。好，这个一杠的意思是且，就是数学里面会写常用顺序，就是说前面先写一个变数，然后后面加一个且，就代表说这个变数的限制。那现在就是怎么样呢 ？dpi 它可以从哪里来呢？你就找这个很多的 dpj， 然后把它加1。但是 j 是什么呢 ？j 是在 i 前面的那些东西，而且它对应到的值必须要比 i 还要小。那我就可以从那边拿它的当前的 ls， 后面再加上自己。就可以获得一个以自己为结尾的新的 ls。好，这边都还跟得上吧？好，那这个做法复杂度是多少呢？事实上，你可以做到一个最快的状况，就是我好死不死就给你0、1、2、3、4、5、6、7、8这样。那这样你就每个都要考虑一次嘛，每个都要看。所以说。你这个一个一个检查，它是不是比你小？这个步骤是不可以省掉的，因为有可能真的全部都比你小啊。所以最后的情况下，对于这个值，它要往前看2格；对这个值往前看3格，就是1加2加3加4加5加7，1加 n。那所以显然是 O n 平方复杂度嘛，没有比刚刚那个更好。但至少它是一个跟有一些是扯不上边的算法，所以它就有机会优化。好。我这边跟得上，好，我们接下来就要开始比较 genius 的部分了。接下来张姐就有人想一个 genius 的 idea。好，现在我们看想法是这样的，就是说，我状态定这样的意思是什么呢？是说，我要以前面这些家伙来组一个 ls， 结尾要在它。所以这时候我们仍然是用原本的位置。去当 DP 的概念，是它就算排除，它是要排除数这样，然后算长度，都可以啊，都做得到，这个算法都做得到。像长度你就取这些里面最大的是4嘛，如果你要硬把那个数字凑出来，你也可以就像这样找出最大的那个值，然后开始往前看它从哪里来，跟刚刚有些是一样，就可以把这个值印出来。当然，如果你已经做过一站的话，你还要再反射回去嘛，对不对？就
就比较麻烦。可是你会注意到，其实这个做法中是不需要理散化的，对，你就是原本的值就可以做了。好，事实上现在我们可以换一个想法，我们不要从这个想法着手，我们不要想说到底谁可以转移来，而是想成我有哪些人可以用。因为你想想看，现在说你有很多人可以用，但是你有非常非常多的选择，然后这选择是不太固定的。例如说，以这个6为例好了，它不是以要谁为例啊？以5为例好了，它可以的选择是3、4、1，但是你看6、8、7就不能用。简单来说，有可能你在往前看的过程中，有些地方会有洞，就是有些值你可以拿来用，有些值你不能拿来用，它们是断断续续的，它不是连续的东西，这会让你很难做嘛。不然你想想看，假如说它每次都是前面那一大串全部都可以用，那我就保留一个值就好了，保留前面最大的是谁就好了。或者是说再更糟糕一点，假设说它前面都是。假设它前面是连续的一块，但是不一定是整块，就是说它假设每次都是连续的某一块啊，那这不是我们昨天有讨论过的类似 RMQ 问题吗？那我们也可以拿 RMQ 问题来解决这个问题啊，对吧？我们那个分块的那个 RMQ 问题，没有说你不可以每次在右边新增一格啊，新增一格对分块的 RMQ 不是困难的。所以如果说它不要像这样子有一个中间的洞。像这什么6、8、7又不行，就是这个设计的刚刚好，不然如果7移来这里，那就变成这个可以，这个不行，就会坑坑洞洞的，我们就会很难做。所以从这个地方来看的话，我们的转移很难再更好了。但是如果我们换一个角度来想呢？好，就是说，假设我现在走到第 I 位啊，就是这一位1好了，你想这时候的 LIS 只有3种可能。不知道有没有可能抽出来，要么就是1嘛，要么就是2，要么就是3，因为它前面没有，它前面所以就是2种可能，要么前面的 LS 是1，要么前面的 LS 是2，没有第3种可能，它不会是0啦，因为你随便拿一个都比0好嘛，然后也不会是3，因为也就2个元素而已。那类似你到最后一位的时候 ，LS 可能是哪些值？可能是1到 n 减1嘛，不会有其他的可能。好，那你接下来再想，那假设有2个方法都可以抽到 LS 是长度是2，你会喜欢哪一种方法？你应该会比较喜欢结尾的数字比较小的那个方法，对不对？因为它就很好接啊。假如说一样一个结尾是100，一个结尾是9，那这样9的话，你就10以上的都可以。可是100的话，那10到99这个区间的值，你通通不能接啊。所以一样长度的 LIS。你会希望保留的是最后那个结尾比较小的那一个值。好，所以事实上我们可以做一个表，就是在讲这件事情。这表就记录说，这表记录的东西是长度是。I 的 LIS， 它目前的结尾最小可以是多少？好，所以以这个题目为例子的话，它需要8格，8格是一个好数字。那它需要9格，糟了。长度是0。好，那这表格要怎么初始化呢？对于第一个人来讲，他唯一的选择就是从 LS 长度是0的那个东西转移来嘛。为什么？因为长度是0的话，它对于第一个接下来接的数字没有限制，你想是谁就是谁。所以你可以想成第一个要填负无限大值。然后一开始你不可以无中生有生出任何一个长度是1或者是什么的 LIS。因为这些东西都还不存在，所以你可以把它们只想是无限大。当然，这无限大实做的时候不会这样，你通常会设一个很大数，就这样而已。好，接着你就开始做啦，就是说把3看进来。3的话呢，
你就会看，长度是，你就在这边找说，哪些人后面可以接3，这边的话是不是就只有0这个可以接上，其他都比3大，不能接在后面。所以3 LIS 就是1。那 LIS 1之后，你就会想，你就会回去比较，我现在获得一个 LIS 是1的东西了，然后它结尾在3。那我看原本我的这个阵列里面说 LIS 是1的这个家伙结尾是多少呢？是无限大。那无限大当然比3还要不好，就把它擦掉，那3。好，接着呢换4进来啦，4的话就找这边哪些人比它还小呢？那就是负无限大跟3嘛。好，那我看到这当然要可以的话，我就要选最长的那个最好，所以就选1出来，还有 S2，然后我就回去更新这个表格。好，接下来换1啦，哪一个是可以被1接到的呢？就只有这个负无限而已，所以常常是1。好，但是 L 就算1你看起来好像很没有用一样，但是没关系，它会把我们的这个 LIS 更新成1。好，接下来6进来啦，6的话呢，就前3个都可以嘛。好，那我们当然是选长度长的那个啊，所以它 LIS 是3。好，可以更新它。好，接下来是8，那当然就这个也可以了嘛，所以是4。好，这是8。7的话就是4，然后这边被更新到7。然后5的话就是4后面可以而已，所以它就3。好，更新这个。然后最后是可怜的2，2的话它长度就只有到2，然后它可以更新4。好，这样子的方法也可以把这个 LIS 做完。好，那这个方法有坏处啊，你会发现，因为这个东西会一直被改掉，所以你没办法回复出它 LIS 到底长什么样。这确实是这个做法的一个问题。所以，如果他今天要你说出做法，就是你到底要怎么构造那个 LIS， 这个做法是做不出来的。好，但是 anyway， 它比刚刚那个还有一点好处，但什么好处等一下会讲。好，再额外开一个变数，把它就是把目前最大的变数把变数，然后前面的就先做到另外一个这个。可是这样子，因为你前面的加户可能有很多个啊。就是你前面已经确定下来的，只要它被提到就是存到了这个按表的跟球长，然后后面再去比大小跟最后面就存在另外一个变数过来。如果比它大就把它替换掉放到球最后面之后，你那个就是后面进来的没有比它大就不要做事情。没有比它大就不要做事情。只要你这样目的是什么？就是可以让它排这个递增。当初的序列。对，序列是这样。当初的序列。递增最长长度。其实也是可以让每个人记录他当初是排的时候，他前面那个人是谁啊？这个是可以做啊。就是你在换的时候，你就把换掉的存到另外一个这边，然后你这边的话就是，如果它比它小就不要做。进行下一个。然后这样的话就排序列跟排的序列。所以对任意组可以做。对啊，我为什么不能做？当时他要给出字典区最小的，所以不能做。对的，所以任意组是可以做的。对，任意组可以做。好，不过重点是，我们现在要观察一下这个 array， 就是关键在这个 array， 因为你看现在复杂度是什么？就是我要扫一次，找出第一个数值是从右边往左边扫，然后找到第一个数值是里面写的东西比当前值还要小的。我要一直做这样的事情嘛？那最坏的情况就是，我给你一个987654321，你每次都要找到领去才可以找到你最后要的东西，所以这种情况也是 O(n) 平方嘛。好，但是你仔细看这个序列啊，你有没有发现它会是永远都是一个递增的序列？对，这很合情合理嘛，因为你不太可能会有一个。你不会有一个瞬间是写上一个数值，这数值比前面的东西还要小，因为在你写上，你就想说，一开始负无限大，然后无限大，无限大，无限大，它显然是一个递增序列，对吧？好，那
我就找出我这样一路写，第一次出现你写上去之后，这东西不是递增序列的那一瞬间，那你那时候你会写在哪里？你可能就是一个递增的序列。假设你在这里插入一个东西，那你插入之后它变成不是递增，那肯定是这格害的，不然是谁害的？所以它可能就变这样，对吧？因为你只会把它变小而已，所以你要把它变成不是递增，就会变成这个样子。可是这是不可能的啊，因为你为什么会放在这一格？是因为前面这一格比你还小啊，不然你就没有资格放在这个。所以这种状况是不可能发生的，以至于它一开始只要是递增序列，它一辈子都会是递增序列。好，递增序列有什么好处呢？变成说我给你一个递增序列，然后再给你一个值，然后我希望问第一个比这个值还要小的家伙，或者是应该说从左边看起来是最后一个比这一个值还要小的家伙，或者是看起来第一个比这个值还要大的时候出现在哪里？这件事情是我们熟悉的，因为它可以用二分收做。这个知道二分收举一下手。知道了，好，那我讲一下什么是二分收好了。假设是我有这样的序列，事实上你可以做这样的一件事情。好，例如说我现在假设我要找一个数值，例如说4好了，我想知道4它这边从左边看上去，第一个比4还要大的值是什么？因为我就看那个值前面那一格就好了。好，那我可以怎么做呢？我可以先从中间切一半，比如说8的话，2到8，那就9除以2吗？那还在4啊。从4这里切一刀，然后就问说，现在这个值有没有比4还要大？如果没有的话，那么代表说，例如说，假设这个值是3好了，那代表说第一个比4还要大的家伙肯定是在这一刀的右边。好，所以你就记录说，我现在一开始区间可能的区间有0到8，这个区间里面可能有一个家伙比4还要大，那我要找第一个出现的家伙。但是我现在切到04这个区间，我发现不会啊，这个04这个区间都比4还要小啊，那我就知道结果应该会在58这一半。但是在这个 case 里面就不是这样，这个 case 里面发现，这个家伙已经比4还要大，所以有没有可能我要到这边才可以找到第一个比4还要大的家伙？不可能，因为至少它就是了嘛。好，所以我现在可以把范围缩小，就说我现在知道凶手应该在04这个区间里面。好，那我现在再把它切一半。好，我现在只考虑04这个区间哦。好，切一半之后，我看，例如说看2好了，我就看2它有没有比4还要大，发现没有，所以可见如果要有什么答案的话，那肯定答案会在30这个区间里面。然后再把它切一半，然后看3有没有比4还要3，它代表的值有没有比4还要大呢？有，它是5嘛，所以它已经答案在左半边，3。好，可是这时候区间里面剩下一个人了，所以这就是什么福尔摩斯说的什么扣掉所有不合理的推理之后，就是如果答案只有一个，那再怎么不合理，它都是那个答案那样，类似这样的话。所以只剩一个了，那肯定他就是那个凶手了。你就可以知道说，所以这个第一个出现那个比4还要大的地方，应该是在3这个地方，然后它是5，然后就看他前面一个人是谁，前面这个人是2，所以你就知道4要更新3这个位置。好，那这样做有什么好处呢？好处在于每次你区间的大小都会减一半。那一开始区间长度是 n， 第二次就是2/n， 第三就是4/n。一直下去，所以这边要做几次？这边要做 log n 次，一样是查找，你可以从这边慢慢扫，但是你也可以在 log n 次的时间里面就找出到底它要取代到哪里。所以就变成说，你原本每次都要做一次 o n 的步骤，变成 log n， 所以变成 o n 每个值都要做一次嘛，然后每一个值都要做对这个表做一次2分收，所以不好就降到 n log n， 像魔术一样。对，但是必须要你一开始想到说，可以改成这个阵列，然后还发现这个阵列有这种特性的，所以这是比较像 Genius。这个项永远只有一个。啊？没事。对。好，所以大概今天早上的课程就到这里为止。大家对这个还跟得上吗？有没有哪里觉得不太清楚的？
哦，如果没有的话，那我们就可以来吃饭。一样。然后我也不知道有什么吃的。